心怡去年四月突然在 IG 晒出和男友王柏杰甜蜜拥抱的放闪照，大方认爱的举动受到大批粉丝的祝福。小两口目前已经稳定交往一年多的时间，日前还一起出席好友杨佑宁的婚礼。最近王柏杰深夜在社群平台再度放闪，他透过 IG 现实动态晒出一张和谢心怡甜蜜亲吻的照片，照片中两人坐在车子的后座，同时拉下口罩，王柏杰亲密靠在谢心怡肩膀上，热情激吻对方。谢欣则是眯起眼睛，露出甜蜜又幸福的表情，画面洋溢着幸福的粉红泡泡，实在是太闪了，羡煞大批粉丝啊！